嘛，所以我就把我的大女儿16给抱来了。我也仔细的观察了一下她的面部造型啊，来给大家分析一下真正的猫的这个脸部的一个特色啊。首先呢，肯定最有特色的是它的眼睛，就是会比较的上挑，而且是有那种全包眼线的。然后包括 Jenny 也很喜欢画一些全包眼线，但是啊，这组照片她没有画全包眼线，她眼睛看上去比较深邃的原因。主要还是因为它睫毛比较浓密，加上它画了那个内眼线，所以看上去依然还是很有神的那种感觉。然后我们16这种真猫呢，还有另外一个特色啊，就是鼻子到下巴的这一段会比较的短，所以呢，我们今天也会让你整个轮廓看上去更短。虽然说我的脸已经挺短了啊，但是我会教大家如何把你的长度缩短，这样会显得你可爱一点。来，给大家再展示一下你的盛世美颜。哎呦，抱了16之后就是满手都是毛，满脸都是毛。我今天呢已经把底妆提前画好了，如果你们不会的话，可以去参考一下我之前的视频，打一个你日常的底妆其实就可以了。然后我今天用的这个美瞳呢是这个美瞳，它的颜色的话呢就是这种偏浅一点的棕色，上眼的话呢就是这样的一个颜色。底妆部分的话呢，我今天没有定妆，因为等一下我会用些膏状类的东西。首先呢，我们先来画一个眉毛，用的还是这支植村秀的砍刀眉笔。其实猫的话好像是没有眉毛的，那我们就来画一个和 Jenny 比较像的眉毛就行了。所以我们今天呢就画一个眉峰弯弯的直眉，但是她的这个眉毛不会画得很长，因为她毕竟是个女团，女团一般眉毛都不会画很长。好了，眉毛呢差不多就画成这个样子。要注意的点呢，就是它的这个眉峰会比较的靠后一点，然后这个眉峰的位置呢是这种比较圆润的、比较弯弯的，不会凸显出它的那个比较锋利的那个直角出来，然后就是会比较的柔和。那因为我们今天要画的是比较慵懒的那种妆容嘛，所以我们不能那么的深，就要柔和一点，所以我们用一个染眉膏，用的呢是这个 Kiss Me 的03号，来淡化一下这个深色比较显胸的眉毛。就大家刷染眉膏的时候就这样子。顺着它，然后再逆着眉毛的流向，这样的话它就会360度全部被你染到，然后最后呢再这样子就可以了。画好眉毛之后呢，我们再来上一个眼部打底，用的是这个 Urban Decay 的，因为我最近的这个双眼皮啊，它老是会积线，所以我会上一点这个。但大家记得啊，这个眼部打底也是要用在你定妆之前的，不然眼睛上有散粉，你再涂它的话也是会斑驳的。然后今天要用的眼影呢是这一盘，叫什么 Eye Magic， 这个眼影盘也挺巧的，是昨天那个公司拿给我来试用，放在店铺里面卖的可能。然后我看到这个包装就觉得哇太可爱了吧，然后包括它其他的包装也都超级的少女心，然后我就立马就全部带回来试用一下。然后我觉得这一盘的颜色呢还蛮适合我今天要画的这个南瓜的主题的。它颜色就是这样子的，黄黄的、橘橘的、红红的，反正就特别的南瓜，也很适合秋冬这个眼影盘。昨天我试了一下它的颜色，我特别喜欢这2个珠光的亮片色，给大家试个色。但我还不确定能不能在店铺卖它，但我觉得我还蛮喜欢的，它真的超级显色。然后这个的话呢，就是偏棕一点的，你看。反正这2个是我这盘眼影里面最喜欢的。今天整个妆呢，我用的就是这盘眼影，我是希望它可以上架，但不知道那个公司那边能不能帮我谈下来。我们呢就先用这个金色来打一个底，就是拿手指稍微蘸一点点，然后轻拍到你的眼皮上，因为它显色度很好，所以我们要换一个手指来这样子把它给晕开。然后呢，再拿一把刷子，依然还是蘸这个颜色，我们来把下眼皮来给打一个底。它不是那种纯金黄的颜色，它是偏橘一点点的这种金，就哎呦很好看的，差不多就是这个样子。然后我们来蘸取它的这个偏有点土黄的这个颜色啊，跟它一起整个眼窝这样子去晕一下，你看，哇，超级无敌好看。我为什么要先用那个颜色打了底呢？因为我觉得它从这个土黄色里面透出来真的特别的好看。画猫眼妆的话呢，你着重啊就是在这个前面的半个眼窝，你后面其实是可以淡化一点的。然后依然把它捏小了以后，我们来晕一下这个下眼影，从这里往上这样子把它的这个猫的这个眼尾给画出来，往上挑啊，记得。
这个上面的轮廓也是要往上走的。接下来呢，我们再蘸取这个颜色画在我们的双眼皮褶的一半的位置，用一个这种稍微扁一点的刷子啊蘸取。这个颜色画出来特别像那种南瓜汁儿的颜色，就是画在这个双眼皮褶的一半的位置，我们不要画太多。然后下眼尾稍微的带一带，你看就比这边会更加的南瓜一点。最后呢，我们再来画一个眼线的颜色啊，我是想选择这个颜色和它最深的这个棕色两个颜色来混一下，画在我们的这个睫毛的根部。这个下眼线的话呢，大家记得瞳孔的位置把它留白，不要画，因为你全包的话会显得你有点凶。这个眼头的部分呢，我们也是要去画一下的。然后拿出一把干净的刷子，把它稍微的过度晕染一下。眼妆的部分呢，差不多就是这个样子。眼影的部分呢，差不多就是这个样子啊。我们接下来来夹一下睫毛。其实我觉得猫眼的睫毛主要是根根分明，然后又比较浓密嘛。我觉得它的重点并不是在牵长，所以我们睫毛的话，我还是今天会用假睫毛。然后我们就刷一下睫毛，用的是这个。其实这个上睫毛我们随便刷刷就好了，因为我等会要贴假睫毛的嘛，要让它看起来比较的浓密，就刷出这种好多毛流的那种感觉。今天用的假睫毛呢，还是这个月儿公主的。这个睫毛呢，就是它整体的长度其实没有那么的长，但是眼头短，眼尾长，而且就是那种一簇一簇的，就比较适合画猫眼妆。就等它拌干之后呢，我们直接把它这样子放到你的睫毛上，调整一下位置，差不多位置都对准以后呢，我们就可以把它跟自己的睫毛捏在一起。反正贴完以后呢，就是这个样子，它就不会很长，然后又会让你整个眼睛变得更加的深邃一点。然后给你们对比一下这两个眼睛，两边都贴好之后呢，拿出一个眼线液笔来把这个外眼线稍微的填一下，因为会有胶水的这个白色嘛。然后用的是这个，就是一定要把这个睫毛根部的这种胶水给盖住，不然的话就会不好看。然后呢，我们画这个画一下这个眼线，稍微的往上挑，我们也不需要让它特别的飞，就你可以先画一下你大概要挑到的一个程度，然后呢从后面再带到前面连接一下，这样子，眼头也补一下。画好外眼线呢，再拿出这个眼线胶笔，今天用的是这个 Uni 的，来填一下我们的内眼线和下眼线，也要再加深一点。因为猫眼妆的话，眼妆确实是一个最大的特色。然后轮到这个下眼线的时候呢，我们就是把刚才画了眼影的地方描一下就好，跟上面连接一下，眼头再加重一点。眼妆的最后一步呢，我们就是再来把这个空出的眼珠下方来画一点点亮片色，用的就是它这个颜色好了。就是它这个位置稍微的提亮一点点。好了，现在眼妆画完之后呢，其他部分就可以很快速了。我们来画一个腮红，用的是这个，我用的是 M701土调蜜桃色，就这个腮红膏我觉得特别的丝滑，然后它的颜色是这种颜色，就非常的清淡，然后带一点点土调的这种颜色。我们就直接用手上好了，然后涂在这个位置。接下来呢，我们就来画一下唇妆。其实我看 Jenny 的那组照片上，它是一个很黄色调的南瓜色，但是我没有那么黄的颜色，所以呢，我就选择了一个我新买的一支阿玛尼的一个肉桂奶茶色吧。它的颜色呢就是这种，然后把它薄涂开的话，就是比较偏奶茶一点。其实我有一支那个很奶茶的那个兰蔻274吧，好像，但是在公司不在我家。涂上以后就是这样的一个颜色。上完口红之后呢，我们就可以来定个妆，因为我今天还没有定妆嘛，用的是这个。
定完妆之后呢，就是把这个修容啊再补上，就正常的来修一个很简单的轮廓就行了。我一开始说今天我会让大家把这一段缩短一点嘛，那最主要的工具就是我们的阴影啊，我们可以在这个鼻头的部分扫一点阴影，这样会让你整个鼻子呢看上去短一点点。对，然后还有就是我们的这个下巴上的阴影呢，本来是只画在这儿嘛，然后现在的话我们就可以把它顺移向上，这样的话视觉上就会让你看上去脸比较短。WT 905。好啦，现在整个妆已经化好了，我接下来就是要去弄一下头发，换个衣服，给你们做作的展示一下，哈哈。好啦，今天的视频呢，其实已经差不多了。他这个脸啊，就没有什么特色，因为全黑的嘛。就看不出它有什么特点，所以我刚刚举例的时候就拿了16，不然的话我肯定爆它，因为它比较听话。来，给大家看看你英俊的脸庞，英俊的脸庞，给大家看一下它的爱心尾巴，看到了吗？它的尾巴，它的尾巴是个爱心的形状。好啦，今天的视频呢到这里就结束了。如果你们喜欢的话呢，记得一定要3连走起，千万不要白嫖。那今天就这样吧，我们下期再见，拜呀。